侬拿我的电话去手啊，侬拿门往旁边我也不来偷回去了。你能不能偷回去？擦你丫的，糊涂吧，忙死你了的！网友发布视频称，2名女子在上海地铁因面对面咳嗽引发互殴。目击者在评论区指出，因是短发女子向对方咳嗽后，争执了将近3个回合。25日晚，上海警方发布通报，经查，25日8时20分许，曾某女36岁与陈某女28岁在地铁车厢内因琐事争吵后扭打在一起，2人均受轻微伤。目前，曾某、陈某因殴打他人的违法行为被警方依法行政处罚。